大家好，欢迎收看6月28号的大花莲地方新闻，我是方家伟。在去年12月1号封闭执行震后复建工程的花莲市上志桥，目前已经完成了载重的测试，同时在端午节连续假期期间多次进行安全检测，29号将会进行最后的检测，之后预计在6月30号的上午9点半以后通车。市长魏家贤表示，花莲市的上志桥修复是以安全为主要的考量，各市的工法独特艰难，如今超前进度，渴望通车，他感到相当的欣慰，也可以疏解花莲市到美仑地区的交通动线。他更感谢乡亲们在施工期间内的配合和包容。花莲市公所邀请到大汉技术学院的退休副教授王景华来协助指导上志桥桥梁载重测试，作为通车前桥梁安全测试之一。一辆重33吨的拖板车先行上桥，采取三处指定点的静态载重测试。之后，第二辆重36吨的拖板车也开上了桥面，两辆合计69吨的拖板车在上志桥面停留1个小时。透过电子水准仪配合条码水准尺量测监测点的高程，来推断桥梁在负载作用下的受力行为以及承载能力。市长魏家贤表示，上志桥的修复是以安全为主要考量，各式工法也相当独特艰难，但是总算在大家努力之下超前进度，即将修复完成。因为这座桥可能是非常早期盖的，那移交给花莲市公所的时候，整个过程里面我们没有这座桥原始的一个等于结构的一个图号，那当时候也请了相关的国政中心来做的一个 3D 的一个扫描，那 3D 扫描之后有一个大概的轮廓，那当然桥体的部分必须要打开才知道说它里面有什么状况，那后来还有一些技术方面的部分，那桥梁顶身的修复那是过去我们国内非常少见的，那当时候营建署也派员来看一下，也请所有的相关单位来了解整个桥梁修复的过程。那这段时间里面，对于公所同仁在工程方面的一个认知跟修复的部分，有大大的一个学习的机会哈。那我们也非常感谢我们相关的一个得标厂商，能够在这样子困难的情况之下，整个修复起来。那还有在整个交尾部分哈，也必须要考量到三座桥不能同时修，必须要一步一步的走完，才能够让交通顺畅。市长感谢建造及施工单位日夜赶工，还有管线单位配合，才能够把上志桥顺利完成。而这段期间造成民众用路不方便，也跟大家说抱歉。那我们非常谢谢我们的一个修复单位做得非常好，那在测试的部分都达到安全的一个标准。那我们在最后的礼拜一在做最后的整体的一个检查之后，就即将会来进到最后一个阶段，来请相关单位再来看最后的一个通车前的一个状况。那如果通车前状况如果真的可以如期的通车的话，也是进度整个超前的一个月。那我们要谢谢整个单位的一个日夜不断的赶工，那这段时间也避掉了一些防汛期的问题，然后能够顺利的破题，然后也能够还有一些中央单位的配合、管线单位的配合，才能够把这座桥顺利的把它修复完成。那这段时间造成用路的人不便，要先跟大家来做一个致歉哈。那毕竟工程的修复是必须要有时间的。施工所表示，星期一会再做最后的检测确认，完全没有疑虑之后，预计6月30号上午9点半可以通车。市长魏家贤也请大家再做最后的耐心等待。谢瑞慧，欢迎报道。